第二个问题，阿弥陀佛，请问师傅，买米在窗外喂雀鸟得到的果报是什么？请师傅慈悲开示。买米在墙外喂鸟得到的果报啊，第一个果报就是涉及你的缘分啊，会为鸟所赞叹，会为鸟所依附。什么呢？比如说这只鸟在你的窗外，突然今天弄着米吃了，它想了，第二天我再飞过去看看会不会还有米，你又放一把米，它又过来了，一步一步的，可能鸟就会成为你的朋友，是这样的吧？这句能不能啊？是。不信你就试。你现在说我多不识，抓出一把米来，顺着窗放进去，然后给鸟吃光了，过两天来看吃光了，又抓出一把米来，这群鸟天天来，这就成了你的这叫什么缘分朋友？这个缘分朋友，也就是说，在他不认识你的情况下，他一种错误认知，以你这为依附了，以生命之缘了。这就是问你那如果说去开地的话，这许你不是买了一块地吗？你们不是买了块地吗？买了块地，你们去种的时候，你们感恩这块地吗？是你真感恩这块地，可拉倒吧你，就瞎说。谁看管地是老天给的？就觉得给我买了个地是对的，或者说谁给我地应该的，这回他会埋怨这个地，你说是不是？埋怨这个地这主人，他并不以地做文章，能听懂吗？是。鸟也是一样，鸟吃了你布施窗外的这个粮食，它会以你这个给粮食的人去做文章吗？他会以什么做文章？吃的做文章，他也会以这个地方，他觉得这个地方有好吃的。比如说你登山，看到哪个山沟哈了长出一颗参，你一下得了颗参了，你永远记得，我在这腾着得了颗参，是这样的吧？是的话。这种缘分与你有没有缘分？不多，是有一点。有点缘分，很少。其实你问那个鸟，它都不认识，它都不认为是你给了它的。等了你哪次做人了，认识鸟，过来回家。你做鸟那会儿，我不吃你给那么多吃的，你也不来感谢我，我什么时候吃过你东西了？不就那个破山沟里头有把米吗？说到时候我放的不对，我看见老熊伸爪子了。那天老熊从那时拿爪子没抓起来，小米抓不动，他走了。说那老熊不是我，说你看错了，我怎么看错了？那老熊，你怎么办呢？你的缘分仅仅是有限于，你可以去找找他，他可以为这把米给你蒸一蒸，真实的他并不知道是你布施的，你听懂了吗？听懂了，这样事该不该干？如果说我不会干事，该干还得干，个结点缘分算一点嘛，对吧？他毕竟还有为把米，你能给他争执的时候，有的你干脆争执不着。你现在跟那个什么，等于说你搁其他世界，搁极乐世界的人，你能争执得着吗？你给他远了去了，你这么争执不着。你得节省点缘分才能跟他争执得着，对吧？是。那怎么办呢？该干点，但这个作用不要拿这个当修行。我那天布置过米，我有慈悲心，给我能成，可拉倒吧。你问他去，你问获得你布施这是帮鸟，问他们认不认？是不是这种缘分会延续的很长很远呢？有用啊！
但这啥时候有用？不知道吧？对吧？哎，是不是是不是这些？是。那再回答我，该不该干呢？该啊，该对，有机会就该撒把米，没机会就算了，不要当回事儿，这叫不助于相啊，这叫不助相不施。我能不施我就不施，不能不施就算了，我不去强求，去买上一袋米，天天搁这放，不然鸟化了，可没事叫它认识你又怎么着？它就一鸟，你跟鸟交往上，你没准你还成鸟呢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不跟他们交往，不施就是不施。不要指望鸟来感谢你，那你叫有求不施，有求不施不算不施，就是一种结缘，懂吗？你没有功德，你跟结缘有什么功德？就有些人是师傅，我布施一个小女孩，给我布施了1万块钱，我布施了他1万块钱，我这是大功德吧？至于你告我，这是不是大功德？不一定。如果这个小女孩给她获实力了，最后她结了婚生了子，带着孩子来感谢你了，这肯定是功德。如果这个小女孩做了你老婆，你那不是你老婆什么功德呀？能听懂吗？听懂没？所以说布施之后的事情，究竟在现实中怎么体现？你按体现说话，按现实说话。有没有功德？当然了，你不哄小女孩，你不知音，不嫁给你，对吧？那是不是这么道理啊？那这功德已经降了呀，人嫁给你了，那不已经是功德了吗？已经降了吗？对吧？有些人还光棍的呢，说是不是这光棍对呀？我们和尚不是光棍的，我们和尚不叫光棍的，和尚叫和尚啊，哥。你看我们和尚有些修行，我们一块说，哎呀，我们些老光棍的，就我们怎么叫老光棍呢？我周围人太多了，围着师傅的人太多了。我有一个巨大的家庭，一个世界，啊，甚至10方世界都是我家庭。那看我这个家大了，听见没？这可不是怪夸糊涂呀。所以你做的那个缘分，你布施这些东西，最后究竟能够结成什么样的缘分，能够给你什么样的回报，就不敢说。师傅刚才讲的就这意思。当年还是就咱讲寒山师哥石德石，寒山师哥石德石他们的因地修行啊，他们跟那个谁，他们就是救了一个媳妇小女孩啊，这个小女孩结果来世，做了他几年的老婆，又做了他石德石寒山石几年的老婆，又做了石德石几年的老婆，就这么样子呀。可为啥呢？这不他妈做了功德吗？这不反应上来了吗？反应上来是不是治虚？都反上来以后，这不也是报吗？一定是不是已经在报了？是不是？你说，那么这种报是什么？这不过是夫妻之报，他是不是佛门之报？也是啊，他就因为这个老婆，两个要弄反了，最后俩都出家了，叫老婆一看就给渡出家去了，对吧？是这样的吧？啊？是。好，那你说该不该办？该办。但是不要只找啊，这种事情你办多了，未来你的缘分多，世间缘分多，有可能你还真因此没法修行呢啊。好，下个问题。